我以为只要我成为了西燕王，那我就可以永远地留住你。但现在我是西燕王了，我依旧要送你离开。明日有打算出发，回武蛇山代驾，特意向哥哥辞行。明日就走了？嗯，我想代驾前多陪陪父王。 其实也不用这么着急的，大不了就把婚期推后一点嘛。哪有这样的道理啊，哥哥？我舍不得离开你。我又不是一去不回来了，也许我成婚以后就又立即回来了呢，你就全当我跟以前一样。 我只是回武神山去探望父王，我们只是暂别一段时间而已。这次分别和以往不同。哪里不同？以前无论你去哪儿，我都能接你回来。但是这次不一样。 以前无论和你分别多久，距离多远，你我都是彼此的唯一。不管是赵云峰，还是武神山、陈荣山，我们相依为命，同甘共苦。贫贱也罢，富贵也罢，就算是朝不保夕。 命悬一线，我们都是彼此的依靠，彼此的家。可是往后，你会有自己的家，自己的儿女。我不再是你的唯一，我是不是太自私了？ 只是长大了，我们今夜换碗喝，不醉不归。来，哥哥。 小杨，你还记得当年在赵云峰时，你要去玉山，我第一次送你离开吗？我以为我不是西燕王，所以我留不住你。我以为只要我成为了西燕王，那我就可以永远的留住你。 但现在我是西燕王了，我依旧要送你离开。